我现在特别想去跟那边的哥们讲，帮我把词。等一下，先说一下有没有你喜欢的。他为什么可以跨组聊天？不能跨组聊天吧？男生可以跨组聊的。我告诉你，哥们儿，求你，76啊。放心，兄弟，不会。谢谢各位。估计他要说的，我要说的他已经帮我说了。我明白兄弟，他等着看你俩 PK 呢。啊，你们都知道。哦，好，那我明白了。你看45去求了，但是求了有什么用呢？你看45，他们会不会把我们俩推出去？你是肯定会在的，因为那个男生肯定会选你。哦，也是。有可能是我，有可能是他。对，我们俩都没有，我没有和他们俩聊很多。那如果是你投的话，你想让谁走？我个人吗？对，我就觉得太喜欢左右了。41号吧，可能就是年龄差距比较大吧，然后大家聊天很难有共同话题感觉。他要争76啊，我就97，你是97，那就淘汰96。96是我一天津同学，留下你喜欢的，留下你喜欢的，对，必须不能淘汰。对，那谢谢兄弟，找一下，随便看你，交给你了，决定权。这仨人，还是吧，无所谓。对，你们都不在乎是吗？你们不在乎，别那个行。怎么办啊？我觉得超难选。有没有保的人？保谁呢？你刚才跟他们聊的怎么样？没有，我就是都还好。八号就跟他聊了一下，觉得还挺有意思的。嗯，我觉得八号还不错。还行，那保八吧。八号好风骚啊，你们看不出来吗？就是会聊天吗？会聊天吗？嗯。但是就是说还算 OK 的。我们可以手心手背，一人代表一个号，谁出去了谁就把谁投出去。那我就代表8号，那我代表44号，那我代表5号，来，手心手背。